来，我现在来操作一次哈，就是假设用手机的画面，怎么去操作，把一个网址变成那个条码，好 QR code 条码。所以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那个什么，我们先开一个网页，是这个，来对，对，开这个浏览器，哎，有的人是用这个图案也可以，这叫 Google Chrome， 或者是这个有一个地球的符号的这种，嘿，这叫浏览器，哎，先打到我的网址啊，或者是先打到你们想要去的一个网址，好不好？先打到一个网址去，然后那个网址呢，那如果你真的要打我的，那我就建议你就直接打我的名字试试看。打啊，有一个像地图一样的图案，然后我再给各位看一下，这里像这样子，但有的人会长得跟我不一样。哎，对，网际网路没错。啊，点进去之后，那我的我不知道这个可不可以找到我的名字，我看一下哈。有这个也可以直接找到我的网站，就有网址了。啊，然后点进去我的网站。哎，好，点到我的网站之后，我先请你们做一个动作哦，要把网址先复制下来。网址怎么复制？来看一下，哎，接下来复制这个就麻烦喽，有点复杂，请仔细看清楚怎么做。我手先去上面点一下，一点，它是不是全部反白？啊，然后再怎么做呢？它没有按右键复制哦，在手机上没有按右键复制哦，它怎么按呢？来仔细看哦，我一样把手再去按久一点，不要放，按久一点不要放，然后它上面出现这个之后才放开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复制，它就帮你复制起来。来，我再做一次，请看一下好了。网址你只要点上，网址只要点上去，它会全部反白。你点一下就放开，它就全部反白了。这时候再用手再去点久一点，在反白的地方点久一点，然后上面就会出现这个，其中有一个两个文件叠在一起的，那个叫做复制，你就按一下复制，网址就被复制下来了。好，网址复制下来了，接下来我们再把上面的网址拿掉，我们打 QR code，等一下我盖起来。我们上面的网址再打 QR code，然后空一格，打中文，对，都拿掉，然后打产生器，QR code 产生器，然后之后按 Enter。好，产生器这样 QR code 的产生器之后，产生出来的那找到的网址，你大概第一个也可以，第二个也可以，点一下，连在一起，连在一起。好，找到了之后，来这样子好了，我先请各位从头到尾看我做一次好不好？我做完一次之后，我再讲慢一点，讲第二次，讲完之后，各位再操作，我会下去帮各位看，这样子，因为这个录影到时候那个你们中间问，它就会一直 delay 很长，好不好？因为 delay 很长的话，你们回去看就会，哎，中间怎么老师还不赶快讲到后面的？OK，我再重做一次，给你们看啊。像我们刚才把那个浏览器，那个叫浏览器，我们首页底下有一个这个像地图一样的，这叫浏览器，或者是有人上面是写一个图，下面写网际网路也可以。好，点起来，然后呢，你只要在这个像打网址这里，先打入我的名字，因为现在要把我的名字嘛，把我的网址要先至少找到我的网址。那我说可以用我的名字去搜寻，所以就打王颖聪。哎，等一下，跑掉了，重来一次，哦。
你看王颖聪打进去之后，是不是就找到我的网站？哦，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打 Enter 进去，他就 Google 会搜寻到我的网站，你就点进去，点进我的网站，这就是我的网站了嘛。好，有没有？我转过来一下，有没有？还记不记得这是我的网站？对不对？那现在这个网址上面这个网址你要把它记下来，这要记怎么记呢？点一下，手指在网址上点一下，放开，它就会全选，网址就会全选起来了。然后接下来我在手指在上面按久一点，等到上面跑出来，你就可以放开了。上面跑出来之后，这个有2封信件叠在一起的，这就是复制，你就把它复制下来。网址复制下来，复制在哪里？它记在它的记忆体里面，已经记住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回头，我们要到那个什么那个产生器来，那个 QR code 产生器来，我把上面的网址全部选起来删掉。我现在到 QR code， 等一下没打对 ，QR code， 然后空一格打中文字产生器，产生器，然后 Enter 下去 ，Google 就会搜寻到这些，第一个也可以，第二个也可以。我选了第一个，点进去之后，它就进到那个要产生 QR code 的条码这里。我放横的好了，好不好？字比较大一点点。好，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就是放网址，哦，上面往下一点点，这个地方放网址。放好网址之后，按产生，这边就会出现。那这里怎么放网址呢？首先，我先去把它反白，或者是把它删除 ，HTTP 都不要，都删除。然后呢，我怎么把刚才的东西复制在记忆体的东西贴上呢？你只要在手，在这个地方按久一点，按久一点，哎，是不是就出现贴上的字样？你就按贴上，我的网址就贴上了，然后按产生。产生之后我转过来一下，产生之后，这边就是我网址的 QR code，可以吗？有点复杂，没关系，我一个一个下去指导。来，